迎收看小高。巴黎奥运会结束后，中国女排二传手刁琳宇传来了喜讯，那就是30岁的刁琳宇退役工作的事情有着落了。众所皆知，在巴黎奥运会开始前，南京农业大学就公示了刁琳宇即将入职该校体育部的消息。而在巴黎奥运会结束后，刁琳宇正式入职，南京农业大学为刁琳宇举办了一个盛大的入职仪式，欢迎刁琳宇来到了新的单位。被安置到了南京农业大学，很多球迷都好奇30岁的刁琳宇还会打球吗？在过往的3年时间里面，刁琳宇受到了蔡斌指导的绝对重用，也是因为蔡斌指导的重用，刁琳宇这边受到了不少质疑，原因在于刁琳宇的状态不够稳定，这也导致中国女排的进攻体系表现不够稳定，甚至在过往的3年，很多球迷认为蔡斌指导应该重用姚迪而不是刁琳宇。在经历了争议之后，刁琳宇被安置到了南京农业大学。在很多球迷认为刁琳宇将退役的时候，刁琳宇却出现在了江苏女排新赛季的名单中。不过在新赛季拉开大幕之后，刁琳宇也是遭遇了重创，那就是在中国女排都是绝对主力二传手的刁琳宇，在新赛季让出了主力二传手的位置。据悉，新赛季江苏女排启用了2001年的二传手孙艳，孙杨成为了江苏女排的主力二传手，这样的选择也是让很多球迷感到意外。不过这个事情其实也是在意料之中，因为30岁的刁琳宇未来大概率在征战1至2个赛季后就会选择退役，所以江苏女排启用2001年的新人开始进行磨合也是非常正常的事情。对于江苏女排的选择，刁琳宇这边肯定是有心理上的落差的，不过集体的利益大于个人，江苏女排培养自己，昔日的前辈也是这样的完成传承的，所以刁琳宇也是摊牌。官宣决定，他不仅愿意接受江苏女排的安排成为孙艳的替补，刁琳宇也愿意在接下来的时间内做好传帮带，用自己的经验和技巧帮助孙艳等年轻球员快速成长，未来更好地撑起江苏女排，帮助江苏女排在排超联赛中取得佳绩，